足三阳，足三阳哈，上周有谈到足三阳，谈到胆经，对不对？胆经哈要细说胆经，要讲好多堂。好，这一学期真的很希望可以把那个五腧穴，好，加上一些特殊穴，在经络上12经络上怎么运用，我要讲的更清楚。像我没有胆拿掉，没关系，胆拿掉还有胆管。胆拿掉有胆管啊，我们胆管有4条啊，一条总胆管通肝脏。胆囊的功能是什么？储存跟什么？刺激分泌胆汁的。那胆囊功能谁给的？肝脏给的。肝脏给的啊。胆管体内胆管有4条啊，其中有一条从总胆管从肝脏出来的，肝脏要制造胆汁，寄放在胆囊。所以没有胆囊的人，就是油不要吃太油。一吃油就容易拉，无法储存，然后无法释放这个胆汁。但是你说胆管在，它有没有功用？还是有功用的，还是要敲胆经。所以你说所有的器官重不重要？都重要。但是有时候我们人就是这样啊，就有这注定好的，我们就是要来学这一门功课啊！我没有胆了，被拿掉了。以前因为不知道，没有上过你的课，不知道已经拿掉就拿掉，就有拿掉的生活方式，就不需要再去计较过去了，从现在开始这样就好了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47页胆经。我还是要重复讲很多，让你能够一直滚瓜烂熟，一直很熟悉的东西，那你要懂得运用。有一天你要成为你周边的人你一看他的情况，你就知道我现在要运用他的什么穴。不只要救自己，不只要成为自己的保健师，要成为身边的人的保健师，我们就真的可以不要一直去打扰医师太多。认识自己的身体穴道使用方式，你就省得一直打扰医师，让医师的行业他们的专业行业可以用在不浪费，比如说很急救的病人、很急诊的病人，他们很需要医师，我们不要再占用他们的不要再占用他们的一些资源，那自己也能够有福，自己比较有福。我们来看一下课本47页的胆经胆经你看头部密密麻麻，这些穴位要不要记不要记啦，因为我们不是国民教育不要记真的，如果你要记的话除非你要去当中医师，你要去考试，人家要考你，那你就必须记得。那你没有要去考试，这些真的不要记，你要会运用，融会贯通是第一重要，融会贯通比你记这些更重要。那你看到这些穴位都在头部，你大概就能够抓到什么头面五官的问题，跟胆经脱不了关系。头面五官，包括头痛、头晕，包括眼睛酸涩，包括耳朵，包括口水，口水还不止胆口水跟胃大肠因为嘴角走过大肠经，也走过胃经但是头面五官2个侧面都被胆经包围了，你就知道说，那你就你看胃经只有前面注意听这个是重点胃经只有前面的左右边，胆经是整个头的2侧你胆经有看膀胱经是上额头往上，整个后脑勺到背部所以当头面五官的问题，绝对脱不了胆经有责任，所以包括眼睛疲劳、眼睛视网膜剥离、青光眼，包括眼睛病变、黄斑部，包括都跟胆经有关。那胆经什么样情况的人会有这些状况呢？假如你告诉我说已经70、80岁了，你说视网膜剥离，我觉得还有话说。可是，你看我讲这个可是接得很快，对不对？可是问题是，视网膜剥离的人大部分不是老年人，你种菜的人绝对是视网膜剥离。因为看绿吗？不是，
看绿是一小部分而已。伊会弯来弯去啊，伊会弯来弯去啊，苦落背起来，苦落背起来，胆经袂讲硬掉啊。什么样的人容易视网膜剥离？无运动的人，搁安怎呢？伊会工作吼。坐着不动。对，啊，要坐着不动。你看一下我坐着哦，我坐咧哦，办公桌坐咧哦，有专业无？有。有专业无？我咧创啥？我打电脑，盯着荧幕，巴肚枵，无时间食饭，搁较唔免讲运动，吃饭都没时间了，哪运动？哈，然后呢，歪一点，注意看哦，一个是90度，有没有？有没有一个90度？有。两个90度，两个90度，三个90度，看这个，从脚一个90度，两个90度，三个90度，这拢是要筋啊？胆经啊，啊，所以安尼的时无咧运动，佫拢即安尼，尼固尾清，尼固尾清，也就是日子久了。慢慢的延伸出你的胆经已经被你固定，然后粘连，甚至不灵活。这个时候呢，卡住中枢神经，来到迷走神经，卡住哪里？卡住整个脑神经里面的胆经的线路已经生生啊，电力啊，是你的视神经通胆经。这个时候呢，你就不灵活了，刷了把就连眼睛本来是带150度，要变200度，很快速度250度，很快速度300度，很快速度一直增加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会去找眼科，眼睛好累，我们会去找眼科，我们大概不会去找胆经。这个时候我们找调理西医眼科，然后调理中医，我们大概不会去找胆经。殊不知，其实很简单，你就是把胆经的线路拍拍就好啊，拍一拍。第一个要拍到，头的问题，头痛医脚，脚痛医头，这句话安怎来？老祖宗给咱记载里面几千年、几百年，一定给咱讲，头痛医脚，医脚的哪里？好，急救的。找井穴，然后再来看转弯处哦，这个转弯处哦，这个转弯处是啥物？脚踝。这个转弯处是脚踝，你把这做疲劳了，你是工作族，你是一个中年人，能力就好的，就是你的特殊技能很受赏识，老板很赏识你，那你就是要尽心尽力把它做好。但是你做不到，你真的就是只能牺牲自己的健康，然后。去底下就是你安尼走，然后这个地方卡住了，这个根本就无灵活，这个拍开，先把原穴打开，胆经的原穴丘虚，先拍开，拍开，用平的，引沙条是不是有平的跟？用平的，丘虚不要更焦，下更焦，拍开，5分钟以内。5分钟以内拍开之后，等一下，如果你们有眼睛的问题，你当场打丘虚，5分钟后你就会发现神奇的事发生了，你的目睭规个拢眯起来。今天还要让大家来做头部，把胆经的这个末梢用健力霜，把它的旧有的组织阻塞的在毛囊里面代谢不出来的新陈代谢排出。让它增生新的细胞，然后我们还要增加这个脚踝上面的这一些脚踝上面的这一些骨髓、绝骨穴、光明穴，这些都通头面无关的，跟什么精髓，这拢爱讲。我今天再把这个胆经的这些重点细说，教大家重复再捋一次。上周讲很多，但是是不是有漏掉没关系，我今天再把它完整再把它细说一遍，你们再把它整理一次。
你要懂得运用五腧穴，一定要会运用五腧穴跟特殊穴。好，学经络的一个精华就在运用。你要懂得运用，不要背。当你用背的，背不来了，背不来了，有睡了。会上我们的课都是什么？有睡，了解哎，不会啊啦！会上我们经络课都是有睡了，同意不？同意。有睡的假气就有睡了。啊，不要来就是安怎呢？不想承认，你的岁数拢降低啦，我听 ，OK， 同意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。真脉，我们在讲的是胸虚、胆虚，来。47页，井穴是不是急救用的？举例一下，我上周讲急救用，什么样的情况要用井穴？急救，什么情况？不是，昏倒了直接连拳，任脉这一块。中风，中风可以。还有呢？我妹今天那个整个发起来那个，就是对，皮肤痒，全身痒，所有的井穴都放。荨麻疹，荨麻疹，因为啥痒，因为怎么去弄掉？哈，井穴，头痛痛到不行，头痛，尤其是侧头痛的，你就找胆经井穴就好。如果你不知道，你说老师我不知道头哪里痛，反正就是头痛。有些人是不会表达啊，我头痛啊，啊你哪里痛？就头痛啊。我说你是侧头痛还是前头痛还是后头痛？他就头痛啊。有没有？有这种人哦。曾经就是弥漫性的头痛。哦，弥漫性的头痛，地中海型的头痛，那是贫血型的头痛。哦。然后井穴可不可以帮忙？可以。可是井穴叫急救用，帮忙之后是不是就改善了？对。不是哦。急救跟根本一不一样？根本的疗法跟急救是不改，急救就是马上让你有缓解，暂时缓解，叫急救嘛。啊，头痛哦，真的头痛原因超过100种哦。如果要细说，真的一堂课讲不完，超过100种。好，所以当你头痛了，井穴扎血、扎针、扎一下，头痛马上缓解。扎什么针？阳经的针，阳经。足三阳，啊，足三阳是第一重要的，因为阳经才会走头面五官、躯干四肢。阴经不走头面五官哦，阴经只走胸部、腹股跟四肢。如果是头痛，头的部分的问题，但是会头面五官，好，包括嘴巴，讲话会抖，你要走手三阳，讲话会抖，阳经走头面五官，对不对？会抖的，然后会这样喘的抖的，手三阳，都找阳经，一个是走手长手的，我刚刚讲的是足三阳是找脚的，是头痛，剧烈的痛，不知名的，不知道原因的，好，这是阳经，所以急救用不叫做根本治疗。不叫做，那叫做急救，暂时急救，症状缓解。问题还在不在？可能还在。为什么你头痛？你要知道为什么你头痛？你是虚寒的头痛，还是胃痛头痛，还是心脏有什么发炎头痛，还是感冒头痛？好，还是手脚冰冷的头痛，贫血的头痛，好多因素的头痛，还是因为内耳里面有什么发炎的头痛，或者是长期有一些寒气入侵的头痛，好多因素。头痛医脚就是这样来的，脚，足三阳的井穴。再来我们讲行穴，上周讲的行穴发炎嘛，增生，组织增生，肌肉组织增生，气结，只要长在哪一条路径，那一条经络的路径，行穴，每一条经络都有行穴哦。颈行有没有看到我们胆经的行穴是狭溪？狭溪在哪个位置呢？这个如果是脚，在这个位置，这个位置哦，狭溪
如果这个是脚，这个位置哦，这个位置哦，狭膝啊，脚狭膝是这个位置哦，对，这个位置，这个位置，狭膝，小指头跟无名指的夹住的那个位置。足翘音来，如果这个是脚，足翘音在这个位置哦。足翘音这个位置哦，狭膝是这个位置哦。是有画错吗？没有画错，但是因为放大了都会这样。你要最准的，你用 Google 啊，狭膝穴位置就出来，好吗？好，来发炎的，这个不用多说了哈。上周如果你有来，你上周有来，你这个一定就懂了。发炎的、增生的、组织增生的，包括腱鞘囊肿，好，发炎的，来体重结痛。今天要来细说这两个重点，舒体重结痛。如果这4个字排下来，你就大概能明白，体重结痛就是好累哦。看你都觉得好累，然后呢，就觉得很累，好累，好累。那我咱今晚要创啥？咱今晚要创啥？你上课呀？咁咪咱歹笑，来困。不行不？有。体重结痛，起不起劲嘛？好，那我们现在把这个字再拆一下。体我们知道是身体嘛，重是什么？缺氧嘛，身体缺氧了，很沉重嘛，没有活力嘛。结，可想而知就是关节嘛，肩关节、指关节、膝关节、踝关节嘛，结关节痛。那我们现在再把结跟痛再拆开，结跟痛拆开哦，痛，只要跟痛有关，神经痛、肌肉痛、组织痛，到底哪里痛？反正就是说不上来，就是痛，这里也痛，腰也痛。然后大腿也痛，然后肌肉还会这样蹦蹦跳的痛，然后精神不好的痛，说不上来哪里痛，人就是痛，腧穴，跟痛有关的腧穴，经外奇经，我刚刚讲腧穴哦，经外奇经叫做奇经八脉。急诊的时候、急救的时候，要让自己命捡回来的时候，在游览车上肚子痛，到底是刚才吃了什么东西不知道，反正肚子痛，然后冒冷汗，然后嘴唇发黑，赶快抓连泉，任脉的连泉，第一个重要，再来处理五腧穴，任脉连泉先处理，诺罗病毒。严重的、轻微的，赶快带珍珠粉吃下去，配开水。因为出门你要带很多珍珠露是不太方便的，珍珠露一定要带一小瓶。做什么用？喷鼻子。飞机上太干了，鼻孔会流血，太干了，喷鼻子。喷眼睛，眼睛好干，飞机上太干了，实在太干了，喷鼻子。喷耳朵，游泳的时候起来，耳朵喷一喷，鼻子喷一喷。只要你有游泳，耳朵喷一喷，那个是要让你用在你无法用粉状的时候。你眼睛很累，你不能拿珍珠粉来擦啊。你鼻孔很痒，而且很干，你不能拿珍珠粉进去啊，你马上呛到啊。珍珠露喷进去，口腔喷一喷，口腔喷一喷。吃完东西觉得这里不方便刷牙，一天不要刷太多次牙。一天只刷1次牙就好，你的牙齿永远很漂亮。我一天只刷1次牙，只有晚上，我白天不刷牙。我早上起来也不会刷牙。我的牙齿也比较不好嘛，几十年了，我的牙齿保养得很好，从来不看牙科。年轻的时候看过，反而懂的时候我就不再这么刷牙了。晚上睡前好好刷1次，白天漱口就好，漱口就好。想到珍珠露漱一漱就
吞下去也 OK， 吞下去到肚子里面，珍珠露的珍贵，它反而会把你的那个整个消化道重新粉铺一次。好，我们现在回到这里，结痛，只要跟痛有关，找输血，输血。经是什么？这个清楚了哈。来，我们讲经，喘、咳、寒、热，喘哦。我们把字先拆开来哦。你一次念你所知道的太狭隘了。喘、咳、寒、热，你知道这个理解这个字，你觉得对经络的运用，你会狭隘了自己。你马上想一下，喘、咳、寒、热，把它分开，4个字都分开。喘是什么意思？喘是因为肾虚，喘咳不一样哦，喘跟咳是不一样哦。喘是肾脏，你看五行相生相克，课本38页的经，是不是肺跟大肠？啊，肾水是不是肾跟膀胱？水是肾跟膀胱。当肺部当我们的鼻子吸气进来，我们的肺部膨胀了，吸的空气膨胀了。下一口气要接的时候，是肾脏要有力道，赶快衔接。肾脏要衔接肺部的能量给它。38页我这里没画，肺部的能量给它，但是肾脏如果无力，接不到，肾脏接不到的时候，肺部说我没办法等你，拍谁？下一口再来吧，我现在先吐出去，现在还要怎么样？还要再进新的。肾脏说，我永远都拿不到你给我的精髓，那我会虚啊。他说没办法啊，你为什么要虚？肾脏虚有2种人，所以喘有2种人哦，2种人才会喘哦，2种人才会喘，一个就是先天的婴儿，出生的时候羊水破得太早，医生呢用吸出来的紧急羊水破的时间跟他的出母胎的产道时间太长，这个时候肾已经缺氧了，当肾脏缺氧，他脑就缺氧，所以他在经过了出生之后，养育过程当中还不发现，如果到差不多1、2岁了，1、2岁咯，父母在养育过程，那变低娘，啊那在咻，就是你知道，气喘是这样，吸得进来，吐不出去，吸得进来，吐不出去，很长，那叫喘，那是婴儿哦。现在难产很少了。发达嘛，医学连妇科都很先进嘛，好，比较很少。但是现在有什么样的人老人会气喘？老年，年轻不会哦，年轻都很好啊，父母给我们一对很好的肾脏啊，年轻都不会哦。可是如果是没有运动的上班族，过了中年之后，尤其女生过了42之后，男生过了55之后，女生42之后，我为什么强调42？男生为什么我强调55？好，跟年轻的时段不一样。女生42，因为女生的锅炉开始一直急速下降。锅炉是哪那个女生的锅炉开始急速下降，所以42之后，你身体的荷尔蒙已经没有能力制造你所需要用的，没有能力制造你当下需要的，所以荷尔蒙是啥？荷尔蒙就是矿物质加上蛋白质，在你的体内腺体结合，才能够有足够的荷尔蒙。可是你要知道哦，现在多少人不知道不懂，所以缺荷尔蒙也不知道。然后荷尔蒙的来源，我们知道是矿物质加蛋白质的合成嘛，对不对？但是你想想看哦，上班族、外食者，我们举例了，外食者，你说一个便当，主食是什么？一定是1块肉或1块鱼，这叫主食，蛋白质。菜呢，一定是一样高丽菜1撮肉1喙，海带1喙，豆芽菜1喙，差不多安尼尔。加搁1喙，加搁1项1喙，4项，够不够矿物质？我告诉你，绝对不够，绝对不够，绝对不够。好，那既然绝对不够，你中年了哦，你的锅炉又已经在下降哦，你需要的荷尔蒙。自体增生的荷尔蒙根本就不够的时候，你就在透支，你在亏损，所以你会有更年期，所以你会有更年期的困难。你如果这些营养都顾得很好，你根本不会有更年期的困难呐。
你碰都碰不到，太难了，老师。那这个多少人懂啊？就是因为太多人不懂，才会文明病这么一堆。如果你早一点懂，你就不会有那么多文明病了，对不对？你如果越早懂，你哪来的更年期呀？哪会有更年期呀？所以呢，搞清楚了哈，荷尔蒙是什么？什么东西呀？那所以像刚才那一班同学问我，老师跳跃是啥？我说跳跃是中药啊。中药是啥？中药就是强效矿物质啊。当你青菜你吃的太少的时候，一段时间你忧虑你有啊，你亏损了，你已经亏身体亏了，有人讲亏，就是你用不够。豆桃，我想一下那个形容，你透支了，你身体都透支了那些营养，你需要强效矿物质，来我紧给你补这康无紧给你补起来袂使。中药叫强效矿物质，对不对？所以整个这个叫什么？东方医学的传承，在传承很多的真理。你如果懂的话，你就不会在某个区块去亏损了或跌倒。好，所以有草药，有中药，有上药，有上药。唯一的上药不就是珍珠吗？没有一个中医不知道啊。读中医一定要知道草药、中药、上药，对不对？我上周特别强调，上药是啥？唯有珍珠。你看这个海参哦，海参怎样哦？海参在水里也是活的哦，蛋白质哦。海参离开之后也是硬的哦，海参哦。你们要吃的时候一定要泡哦，泡要有技巧哦，对不对？海参跟我较熟，海参比珍珠更高，比珍珠较贵，为什么？旧嘛，美国、墨西哥比较多嘛，咱台湾他们用药水泡，可以吃吗？当然不能吃啊。可是为什么海参没有列入上药？因为海参有肠啊，海参有肠啊，肠啊在旁，肠啊内底是啥？有沙。珍珠没有，无目睭、无手、无嘴。它是活的啊，你看，所以人类唯一可以吃的石头就是珍珠，但是珍珠最怕什么？重金属。你若看迄足水的，你淋那拢重金属，处理过程要非常专业，非常专业，不够专业的珍珠人没在讲。所以有分草药、中药、上药。中药跟上药就叫做强效矿物质，上药叫做特效矿物质。特效矿物质加上是蛋白质。中药为什么它叫中药？因为它不是蛋白质，它就是矿物质，所以只能说它叫强效矿物质。上药呢，一定是它是蛋白质，也是矿物质才能叫上药，而且它还有一个特殊的理由，为什么它叫上药？它跟任何的食物、药物、西药、中药都不冲突。你在吃东西可以吃它，你在吃西药同时吃它，你在吃中药同时吃它，都不冲突，才能称上药。好，我们再回来，刚刚只是岔路，让大家知道喘来自肾脏，所以老人的肾脏就是药吃太多。那为什么药吃太多？我们曾经吃过的药不计其数，不给其数啦。你还没有来上课之前，你一定真的我很少听到人家说我不在讲油啊。来上课之后，很多人上了10年了，真的健保卡没用过。为什么？因为知道保养自己啦，干嘛需要吃药，对不对？药物不是不能吃，急救的时候要吃。药物留给我们紧急的时候，医生要救我们的时候。你麦克风没电了。德哥，有有，啊是我拄仔当着，刚讲到，就是说，好，我拄仔讲啥？药物，我们药物是要留给医生救我们的时候，才救会行啦，
经常在吃止痛药的人，我跟你讲，打麻醉是没有效的。经常吃止痛药的人，在紧急的时候，医生也要打，要开刀要打麻醉，它是失效的，就要打很强的，对不对？好，平时我们不要去惹那件事，但是我们有人生到了一个紧急的时候，我们该用药的时候，马上有效。这是我的概念，这是我的概念，所以我不随便用药，我基本上都不用药。好，然后呢，讲到喘，跟什么？既然跟肾有关，会喘的人，老年人哦，会喘的人哦，一定是骨头不好的，关节会酸痛、腰酸背痛，骨头不好，骨头不好。什么叫骨头不好？肾主骨，还记得吗？肾主骨哦，课本39页哦，肾脏主骨头，骨头是肾脏管的。它肾主骨呢，骨关节，好，肾主骨，肾是在我们身体里面，它的功能是什么呢？肾的健康谁给的？骨髓给的，骨髓给的。我们的骨髓，红骨髓，每1秒钟哦，听清楚哦，不是每分钟，是每秒。每秒是什么概念？刚才我讲这句话到现在这句话不晓得几秒，对不对？每1秒钟，骨髓要帮你增生200万个红血球，200万个红血球，再一次哦，200万个红血球，200万是什么概念？200万哦，每1秒200万红血球一直增生出来，它的生命周期是80天到120天，所以你必须要腾出空间给新增生的啊，那你旧的这些80天之前的要代谢的，是不是要一直推出去？所以这个包括新陈代谢。新陈代谢不是只有你，老师我有排便，我每天都有吃有排便啊，我的新陈代谢算不错吧？不见得哦。这个包括新陈代谢哦，也就是你80天之前的增生的新细胞，现在有没有代谢？所以有些人看起来年轻，有些人看起来很老，就差别在这里了。推出去啦，旧的有出去，新的才会增生啊，就差别在这里啦。这都是新陈代谢之一哦。好，所以当红骨髓无能力帮你继续这样子速度这样增生的时候，你的肾就虚了，肾就虚了。然后肾一虚的时候要补回来，需要什么？好多的秘籍、生理相克都要它的很好。好，所以喘咳呢，我们上周特别讲过哦，这2周都特别在讲咳嗽。当你在咳嗽的时候，病毒的咳嗽，黑种草原，赶快杀病毒。咳嗽超过9天了，你不要再吃什么药了，什么药都不要吃了。贴经穴，什么药都不要吃了。然后贴了经穴，刺了烧伤，贴了12个经穴。咳嗽不一定只有肺部哦，可能是肾无力而咳嗽，可能是过敏咳。超过9天，你已经不是病毒在咳嗽，你也不用担心。但是你如果没有赶快制止，你就会变成过敏性咳，一直咳下去，咳到没完没了，变成百日咳，医生都没辙。最难医的就是咳嗽，为什么？今天我要讲很清楚，让你们都要成为身边人的福分。咳嗽呢，没有医。咳嗽，当你咳超过9天还没好，你会越来越严重。原因是什么？因为你的绒毛断裂了，喉咙头下方有一个绒毛，就像海草一样。那个只要断裂，你想想看哦，一根草皮抓起来，那根草你把它剥断，是不是有流汁？很细的草会不会流汁？很细的枝哦，一根草你把它剥开，断了，流汁它就是敏感的。所以当你在有吸空气，很注意了，一点冷风你就咳，一点冷风，那你刚开始咳嗽的时候你是有一点痰，你堵住了，你想咳嗽，你咳1声可能断1根。你如果咳了2天之后，你咳1声断5根。你在第3天再咳的时候，
第4天再咳的时候，你咳一声断一排，断一排，绒毛断一排，什么概念？你只要一说话就咳，需要已经保护很好了，更不能骑机车，骑机车要保护得很好。老师，那你玩那种可怜啊，这么热，怎么可能啊？所以呢，要怎么样？马上贴经穴，刺少商、商阳，看你是咳到上呼吸道还是下呼吸道，干脆商阳、少商全部刺，4个洞，贴12个经穴。贴完经穴之后，会马上止咳，喝杯开水，晚上就可以好好睡。可能哦，可能这样就好了。如果还没有好，明天早上起来，你好像老师昨天有真的很好，可是今天早上还有1、2声，还会咳1、2声。这个时候呢，已经经穴制止了，对不对？这个时候你要做什么？当你想咳的时候，因为经穴已经贴下去哦，在3天之内你要马上断绝，不要再咳嗽，不能再让它咳嗽。我现在讲层次哦，不同层次。当你想咳的时候，好，第一件事你可以把这里刮一刮，肺经刮一刮，肺经刮一刮，自我处理。有别人专业帮我们处理，请他帮你把这里滑罐滑出来，滑5下，1、2、3、4、5，筋膜拉开，背后也筋膜拉开，好，这样就止咳了。再更彻底是什么呢？好，再更彻底就是你喝柠檬园，柠檬皮煮水，柠檬皮，你可以把柠檬汁平时就喝掉，皮放在冰箱4颗左右，你就可以煮柠檬水。我们最主要柠檬皮的黄酮类，释放出来的黄酮类加热之后喝，它会修复绒毛，修复绒毛，这是一个方法。第2个更好的方法，想咳的时候含一个珍珠粉，修复绒毛，2个都是修复绒毛的哦。珍珠粉跟柠檬皮煮水都是修复绒毛的。断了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如果老师我这些都做了，总觉得偶尔1天当中还会咳1、2声，敏感1、2声，这个时候就不该让它咳出来，就不该让它咳出来。想要咳的时候有点痒痒，你这样，看一下，想象一下我的动作，想要咳的时候你就。吞下去，不要让它咳出声音哦。你咳出声音哦，你就会再断1、2根。那你要花1、2天来修复那1、2根。再咳一个声音哦，你会断4、5根。你要再花1、2天来修复那4、5根。这个概念有没有清楚？宁可把它，好想要咳，自己意念知道。不可，我用吞口水的方式吞下去，目的是什么？避免它再断裂。已经在修复了嘛，在修复的路上了，不要让它再有断的机会，一点机会都不给。以后你的过敏咳就全好。多久好？1天就好。正常来讲，1天就要好，咳嗽还有拖啊。1天就要好。你如果知道今天很清楚明白，听我这样解释，融会贯通，你真的懂的话，你以后就不会有这种问题了。就咳嗽没有超过第2天的啦。OK 吗？理解吗？理解哦。好，喘咳寒热，老师什么时候用经穴寒热？别班有同学。也是做专业的，他们是本来就不是我训练出来，是本来就在外面就在开经络馆的，上我的课的，我6个班好多不同来路的，他们为了要进修，也看 YouTube 来的。前几天就问我，老师，那天你在我们这一班讲的那个50间，我看你都用腧穴都用腧穴。
然后我看你的影片哦，在别班哦，你好像又贴了这个穴叫经穴，你又贴了络穴，你又贴了细穴，有什么不一样吗？他很早就来问我问题，我说哦好，你这个问题应该很多人想要一起知道，我等一下上课一起说。当我知道，你告诉我你是体重节痛50间，我再帮你贴腧穴，一定不会落掉，腧穴我一定不落掉。但是为什么有些人我加了经穴，有些人我加了络穴，又有些人我加了细穴？原因是什么？因为我摸他的手，我是不是要帮他贴针？我的手要过去摸他的手，我摸他的手，触摸到他的温度，我觉得他的手给我的温度，我知觉到了，它里面这一条筋寒，他的手寒，冰寒，所以他的50间的状况是多久的？其中有几条经络是多久血液没有滋润过、没有走过，我会加经穴，是这样，我会加经穴，甚至我还加络穴，一络通2经嘛。如果他的感觉给我的那个感觉方向是2个方向都有问题，我就会加络穴，甚至我会加细穴。细穴针对什么？出血性的。比如说他说，如果刚好是女生，如果是男生，我有痔疮问题，我顺便加细穴。如果是女生，月经来了，滴滴答答都已经来了，老师，我会问他属什么。如果他属老鼠的，他月经3天正常，如果还是月经还7天，细穴要加强。如果他属老虎的，月经只有3天，不止细穴，腧穴要加强，经穴要加强，对不对？属老鼠的不该那么多天嘛，属老虎的不该那么少天嘛。为什么？注定好你的生辰八字啊！你出生的时候是为什么你选这个时间？你说老师，是我妈妈选好我的生辰八字才去开刀的啊，一样。是你的生辰八字啊，你为什么选这个时间来出生？你为什么不跟我同时来出生？你的意愿啊，你的出生之前的那个玄元气，早就立定好你这辈子的意愿，你要在这个方位出生啊，你在这个时辰当中你要选这个方位出生，你就不选这个方位出生啊，你的意愿啊，我们每一个人都有个意愿啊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叫喘咳寒热。寒天足寒的寒流，你的手冰干呢？还是讲你拢穿一领袖袖啊？你的手拢烧的你人咧穿大衣，你穿一领衫尔，你不正常。喘咳寒热不恒温，不恒温，经穴。然后天气很热，你还穿大衣，你还穿外套，你不恒温。体寒经穴，除了经穴，它一定还要腧穴。为什么？它一定是体重节痛的，全身都软趴趴的，全身都是不舒服的，筋跟舒。合穴是什么？逆气而泄什么叫逆气而泄？来看一下这个，胆、小肠、胃、大肠、膀胱，三焦先不看，这叫5个器官叫六腑。我们讲它六腑，六腑是什么？通经的。五脏呢？肝、心、脾、肺、肾，五脏是实心的。我们身体的吸收，我们从小被爸爸妈妈传承给我们，母亲经过产道把我们生出来，哇开始，我们如果没有透过吃，我们不会长大，我们会没营养，我们会身体养不大。你讲老师，敢不是讲人一句话讲无食嘛大，我们会生病。我们的营养哪里来的？我们今天的智能哪里来的？我们今天能够学习还可以坐在这里哪里来的？吃出来的。所以为什么有一句话说，肾是先天之本，先天之本，父母本来就给我们一对好肾的。脾胃是后天之气。后天之气就是
你被生出来之后，你就要被养育，养育，好好啊吃，好好啊食该食的物件，你有营养，你才健康。你只喝水，你会健康吗？你不会正常的，你连来到这里都没办法来到这里。只喝水是不行的，人是最需要水，但是只喝水是不行，一定要吃营养。再说一次，什么营养？什么营养？蛋白质，标准答案嘛，对不对？就是要蛋白质跟矿物质嘛，养育我们的身体，然后那个蛋白质跟矿物质经过哪里？胃，对不对？六腑嘛，空心的嘛，一定要经过空心的，空心消化完所有的阿里阿扎三角形、四方形，所有的粗的东西被六腑空心的器官，六腑叫做空心的器官，管道消化完才能够由五脏来接收。五脏是储存而已，它没有能力做什么，储存而已。五脏就是来储存，储存什么？储存你生命本质需要的东西。所以你的五脏六腑的生病的，或者是健康的、有问题没问题的，都来自六腑的供应链。六腑的供应链决定你五脏健不健康。所以吃什么很重要，对不对？吃什么很重要，民以食为天嘛。我们一生当中不就为了吃吗？对不对？吃是第一重要。不管你今天是开车要去旅游，还是坐游览车去旅游，跟着团去旅游，你不会期待说下一餐不知道吃什么？我们今天开车来去哪里？我们去苗栗来吃什么？我们来去新竹吃什么？我们想来自哪里？有一餐什么要排队，我们来去吃看看，会不会？不就是为了吃吗？想吃自己想吃的啊，那种新奇的，然后那种觉得期待的，你一定会期待吃好吃的啊，吃养育什么？它是帮五脏过滤你要的东西。五脏是真正要的东西，但是要经过六腑来过滤，逆气而现，逆气而现。老师，我吃啥拢老。老师，我没吃什么也胀气，我才吃一碗什么就胀气，你为什么可以吃这么多？我下次才吃2个我就饱了，你为什么可以吃20只？我喝空气都胖，喝空气也饱，才吃几汤匙我就胀气了。你怎么那么有吃福啊？我都没有吃的福气，逆气而现。来往六腑，你的六腑呢，通道不畅，三阳经，足三阳经，重点在这啦，足三阳经。为什么胆经要饭后不要马上敲？饭后你的胃正在工作，胃酸正在供应，受纳腐蚀的食物，然后你的胆汁就强迫它分泌。太快了，你的胃说你做给多呢，这工作，咱的工作台就无大，我现在在工作，你来挤，无合理哦。你的胃酸会说，我退掉给你哦。工作台就这么大，你干嘛跟我挤呀？等我这边工作台做完，我退到后面，你再出现嘛，不是很好吗？所以吃完饭不要马上敲胆针，1个小时后。2个小时也可以，2餐之间也可以。敲胆经敲一敲，帮助胆汁刺激分泌出来，把你小肠所要吸收的东西完整交单，完整的交出去，你的小肠也会跟着健康，你的心脏就得到需要的养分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今天要来讲头部，还有脚。我先来讲脚。要不要休息5分钟？休息一下好了。休息一下之后，我们来讲脚的穴位。好，然后来做头部的头部。上周我们的文章已经教过头部，好，希望大家每一个人有没有新同学？我看一下，有新同学吗？这一期有没有新同学？有。这一期新同学哈，上周有没有做头部？
有哈。还有新同学吗？这个是新同学。哦，新同学，你上周有做头部，等一下给你感受一下做头部，好不好？等一下他做 model 做头部，我让他建立双叉3道，1道、2道、3道、4道、5道、6道，正中央加1道督脉。我跟你讲，他等一下回去的路上哦，他会发现卢竹，这是卢竹嘛？是啊，这是卢竹哈。桃园卢竹哈，那个路灯哈，灯一路到家很亮很亮，好了，5分钟哈，然后我先。